老人民，我要双烤油法就做好的。老铁粉丝们好，我今天给大家做一道地地道道个家常油法，店子里也是卖的相当好个，它名字叫做双烤油法，而且是粉丝们你也好容易学。我要猜它又比较接地气，建议之下是我们一定要买一个新鲜的煮油法。看我马上把它取的油法打开，做点焖，又把它中间那个捞把它提开出来，过一阵个捞。炒油法有些人处理不好的时候，它是最忌讳个。取好之后的，我们先斜着打上斜刀个细刀法，我们再顺着一个方向把它切进两刀、第一刀、叠刀，把它炖开。我们把它切好个油法，拿碗把它装起来，记得取个油法个捞尾要有几种方法。如果我们又想把它捞尾取得干净，直接把个油法放到水龙头那里，用热水把它冲15到20分钟就可以了。在处理个油法的时候，我们先把水龙头打开，现在就抓起第一切面2片，就用手把它搅拌，把它基本个血水起开出来。我们把个油法放到里，让它冲15分钟之后，为了油法个捞尾，它就完全去个了。鸡蛋毛用水冲15到20分钟，它就没得捞尾。为了油法既干净又卫生，炒好的油法，我的家就是小饭椒、小米椒，加一块生姜，加杜笋子，把它全部切碎，笋子把它拍碎。炒这道菜的时候，笋子味一定要重点要多放点笋子啊。生姜先把它切进片，再把它切进丝，再把它切进米。所以切个配料也好讲究。把个小饭椒去高个大把，我们把它开做点焖。一定这个辣味要出来，其实这辣椒也有慢辣了，冒到这辣椒没关系，就直接有小红椒，不一定有饭椒啊，就切到这就可以了。小米呢，我们把它直接切碎，我们再把个香葱把它切碎，垫那个葱头一起切，多带葱头，少带点葱叶子，关了就可以了。这个油法程序冲个25分钟了，看看油法是不是冲得好干净，好干净个看到吗？好，走起，看我马上做，把锅子小3秒水把它烧开。加1瓢酒，外包2个米酒，可以多来点盐，盐可以重点去，一定要放盐放里面。把水烧开，我们把个油法放里面缺一下就可以了。我最关键个油法嫩不嫩，好不好掐，也就是关键这个缺水个一下。也有好多人炒油法，他放到锅子里面一起去炒，加酱油、加蚝油，因为那种炒法味道也是接地气。但是我这种做法比较爽口个菜。因为现在个天气热，最近这几期我都一直做菜，都是做比较适合夏天，大家都比较能够接受的菜，也容易学。在屋头我买2件油法的干，也就是20多块钱、30多块钱个油法。把它缺水的时候，一定把它缺熟，大概是在15秒钟左右，15秒钟左右啊。好，可以了。老人们看到没？我的发刀一定要打到均匀，我是不是好漂亮？这个操作在过程当中仔细看，它实际是一个很简单的。如果你把这视频看2遍，帮你学会。先把我的好挖一下，起个小油啊！大家看我咋操作：姜米、蒜米、小米辣，这个时候火不能太大了啊！一起把它炒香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来一撮盐巴，加一撮味精，加一点点蚝油，加生抽，来一点带有丁红的胡椒粉啊，去腥味。我说把火开大点啊，把油把倒里面，这个时候火候就不能太大，不能紧张炒，就是10秒钟啊！定下一点小麻油。去过，我要双烤油法就炒好了的。老人民，我要双烤油法就做好的，是不是看到比较爽口？它的味道绝对是这个时候掐个油法相当不过。学会了吗？老人民，学会了你也是大军。如果没有学会的话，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我告你满足。我每天做菜绝对都是用心的，全劲的教大家做菜。我希望所有的粉丝们多多个支持，点击个小爱心加关注，下次再给大家分享一道精彩的美食。